女人突然注意到对面的男同事正牢牢盯着她，眼神满是挑逗。于是她拿出口红，把嘴唇涂得更加饱满，再对着纸巾轻抿薄唇。这一举动非常诱惑，可男同事的反应却出乎意料。很明显，他们八字不合，彼此讨厌。可就是这样一对死敌，却因为共用一间办公室，只能每天面对面。时间一长，他们对彼此的仇恨也越发强烈。开会时阴阳对方，团建时当众大吵，在场的同事被迫成为他们 play 的一环。可就在所有人都以为他们必定会搞死对方时，一次电梯故障却让他们的关系发生了奇妙的反应。女人叫露西，几年前她所在的图书出版社差点倒闭，女老板只好和这个奸诈的老秃头合作，而约书亚正是老秃头的助理，两人因此成了同事。刚开始，露西以为整天对着个1.9米西装型男，生活应该会无比美好。可没多久，她就发现这男人绝对是来克她的。约书亚生性不爱笑，满脸写着雾霭老子，办公桌走的丧葬风，明显是强迫症晚期。更让他没想到的是，公司最近准备内部竞选一个高管，而最有可能的人选恰好是露西和约书亚。会后，约书亚提醒露西，一旦他当上总监，必定要求他每天007，而露西也没再怕的。两人像小学鸡一样放狠话，恨不得把对方踩到脚下。最后他们达成一个共识，不管是谁竞聘成功，输了的那个人都必须辞职。这晚露西做了个春梦，而梦到的男人竟然是他的死敌约书亚，气氛正是火热。约书亚凑到他耳边低语，一瞬间春梦变噩梦，露西吓醒了，她这才意识到约书亚已经入侵了她的心智，而她必须得想个办法报复。于是这天她穿了件性感的连衣裙去上班，约书亚果然被吸引了，可他刚走出电梯就摔了个狗吃屎。露西强装镇定爬起来，这时约书亚好奇地问他 What is this? Travel shot glass? That would be a menstrual cup. 约书亚两眼一闭还给他，赶紧拿出洗手液消了个毒。露西坐回工位，可一想到昨晚的梦，他就无法平静。约书亚看他状态不对，嘲讽他是不是压力太大。露西没理他，只说自己做了个梦。约书亚心领神会 You had a sex dream. Was I in it? 露西服了，大聪明还真挺聪明。他没承认，转而描绘起梦中的场景。 I could feel it. You know. 听得约书亚面红耳赤。接着露西话锋一转，说自己晚上约了人，而约会对象正是梦里的男人。约书亚露出玩味的笑容，他当即表示自己晚上也要去那约会。露西表面淡定，内心慌得一批。不久后，他找到公司的设计小哥，对方一直对他有好感，为了救急，他只能施展魅力邀请小哥约会。小哥不知自己是工具人，高兴地答应了。这晚临近下班，约书亚去找秃头汇报，趁他不在，露西跑到他的工位打探敌情。他翻开约书亚的笔记本，上面有很多红色叉叉。这时约书亚出来了，露西赶紧开溜。约书亚看了一眼桌子，意识到露西动过他的东西，可露西死不承认，非说是看到了蜘蛛。不久后，露西收拾东西准备下班，约书亚格外八卦，他建议露西约会时可以多聊聊月经杯，一准拿捏男人。Yeah, I just thought I'd tell him I'm not wearing any panties. Do you guys like that? 约书亚第一次哑巴了。下楼时，两人走进电梯，约书亚难得友好，提出可以顺路送他去约会，可露西并不领情，两人一言不合又开始斗嘴。可这次约书亚似乎玩腻了，他突然按停电梯，露西愣住了。 What are we doing? What do you mean? This schoolyard game that we play every day. You mean the game where we hate each other? Do you really hate me? 对视之间，欲望的火花瞬间点燃。片刻后，电梯对讲机传来声音，两人这才及时刹车。外面下着大雨，约书亚把露西送到酒吧，他跟露西道歉，刚才是一时冲动。可没等他说完，露西就生气了。他明白了，约书亚是想用这种烂招来搅乱他的心智。之后露西没再和约书亚废话，他去找小哥约会。出乎意料的是，这晚他和小哥相处得很不错。和约书亚相比，小哥人好又温柔，让露西感觉特别安心。第二天一早，小哥还给露西送了束玫瑰，他心情大好，决定不再为约书亚烦心。到公司后，约书亚很晚才来，他向露西道歉昨晚不该冲动，而露西也默契地和他约定，昨晚的事咱们都别提了。接着约书亚主动问起露西的约会，露西赞不绝口，说小哥人很好。约书亚的语气中流露出几分酸意，人好就意味着无聊。几天后是公司团建，一群人准备打真人 CS。 游戏开始前，黑妹又来找露西，她说想让自家表妹来实习，让露西给安排一下。露西非常不情愿，可黑妹根本没给她开口拒绝的机会。见露西吃瘪，约书亚在一旁阴阳怪气。这时小哥过来找露西，
还想和他一组，可约书亚说不行，组队早就提前安排好了。等小哥走后，约书亚突然注意到露西脸色苍白，可露西很排斥他的关心，他只想借此机会揍得约书亚喊爸爸。We're on the same team. 游戏一开始，约书亚就公报私仇，狠狠给了小哥几枪。接着他发现露西早已被狙击手瞄准，他上前扑倒露西，紧紧护住她。游戏结束后，露西摘掉面罩，约书亚这才意识到他已经发烧了。Oh, I'm fine. Don't worry about it. Oh. 不久后，约书亚送露西回家，一进门，露西就冲去厕所呕吐，而约书亚很贴心地帮她搂住头发。安顿好露西后，约书亚四处乱转，露西的房间和她本人一样明媚。之后，约书亚喊来当医生的哥哥，哥哥上前查看露西的状况。露西向哥哥打探约书亚小时候的糗事，哥哥告诉他，约书亚12岁时非要 cos 成一只狗，还逼着妈妈遛了他一条街。露西笑裂了，这是让约书亚看起来像个活人。随后兄弟俩闲聊，哥哥说自己要结婚了，可约书亚不知为何并不想去，而这一切全被露西听到。他猜测约书亚肯定有什么阴暗的秘密。等哥哥走后，约书亚进房查看露西的情况，他无微不至的照料，让露西很享受。他说小时候生病时，妈妈都会给他准备草莓汁，这类似小宝宝的要求，逗笑了约书亚。他宠溺地喊他小甜心。Oh, stop calling me that. Oh, not a chance. Watching you pretend to hate that nickname is the best part of my day. 两人的关系终于不再尖锐。露西第一次提起电梯里的亲吻，他承认那次的吻是那么火热，令他心跳加速。而约书亚看他的眼神，也藏着不加掩饰的渴望。I like the way you look at me. 第二天一早，露西刚到公司就撞见了小哥，他送了一束花，还把露西护送到工位。露西很尴尬，可小哥没察觉，还亲昵地揽住她。约书亚冷眼旁观，脸色也越来越差。等小哥走后，露西才发现桌子上有瓶草莓汁和玫瑰花，是约书亚送的。他没想到自己随口一提他就记住了。他向约书亚道谢，可他的态度却冷若冰霜。这天下午，露西主动送了盆草莓，她想还约书亚人情，说自己愿意陪他去参加哥哥的婚礼。可约书亚不想理他，露西受不了了，一把把他推进储藏间。他不想再和约书亚针锋相对。密闭的空间内，暧昧的感觉再次上头。露西主动出击，可这次约书亚没有回应。Go to dinner with Danny and kiss him. What? Why? I don't want to be some experiment before you settle down with Mr. Right. And I'm not going to put my hands on you again unless you tell me that nobody kisses you like I do. 这晚露西真的去和小哥约会，小哥喋喋不休讲着一些无聊的段子，露西听不下去了。她想起约书亚的话，她问小哥，你有没有想过吻我？小哥说当然，从见你第一眼就想了。露西果断亲了上去，一吻过后，小哥沉醉了。可露西知道这段关系应该到此为止了。不久后，露西来到约书亚家门口，她刚想给他发短信，约书亚就回家了。他一脸笑意，似乎已经预料到他会来。他问露西约会怎么样，露西坦白她确实吻了小哥，可接着他又说自己再也不会和小哥约会了。约书亚慢慢凑近，逼他说出真心话。Because nobody kisses me like. 约书亚一把抱起露西，在大街上旁若无人的亲吻。随后约书亚把露西带回家，他家的装修就和他本人一样闷骚。露西四处转了一圈，惊讶地发现约书亚的书架上摆着很多医学解剖书。约书亚这才告诉他，自己的爸妈和哥哥都是医生，可他却在解剖时当场呕吐，自此告别了医学生涯。露西接着参观起约书亚的卧室，大床正对的墙壁是一种格外特别的绿色。 Benjamin Moore Calypso Green. 两人顺其自然来到床上，露西的手也越发不安分。 Oh my God, please remind me to write a thank you note to your personal trainer. 露西扑倒了约书亚，她说他们早该激情一夜，这样才能恢复正常，做普通同事。可这话却被约书亚误解，他觉得露西想要的只不过是一夜露水情缘。约书亚当场熄火，说今晚就到这里吧。他突如其来的冷淡让露西倍感羞辱。这晚过后，两人的关系又退回原点。这段时间，露西压力很大。女老板告诉她，一旦约书亚成了总监，秃头就会掌握更多话语权，而出版社也会变得充满铜臭。露西很纠结，她对约书亚的感情早就不是单纯的憎恨。这天是圣诞节，约书亚突然来找露西，让她陪自己去参加婚礼。露西不想去，可约书亚提醒她，你可还欠我一份人情。露西只能答应。几小时后，他们到了酒店，约书亚告诉老板自己订了2间房，可就是那么凑巧，今天酒店客满，只剩1间房。两人百般不情愿地住在了一起。此时距离晚宴还有半小时，露西对着镜子化妆。这时约书亚刚刚洗完澡，他懂事地裸着上身，然后站到露西身后，夸她的红唇很诱人。电光火石之间，
两人再也无法压制内心的感情。片刻之后，他们一脸满足，两人随意的聊天。露西承认那天偷看了他的笔记本，她一直想知道本子上的红色叉叉是什么意思。约书亚难得脸红了。I make a mark when we have a fight, and an X when I want to kiss you. 露西被撩到了，作为回报，她也告诉约书亚，其实那天的春梦，梦里的男人就是他。I knew it. 原来从一开始，他们就是双向奔赴。第二天，约书亚带露西参加婚礼，妈妈很喜欢他，可爸爸的态度却非常冷淡。几分钟后，新娘出场了，露西忍不住赞叹新娘好美，可约书亚的表情却有几分不自在。婚礼过后，露西无意间和新娘聊起天，她这才知道，原来新娘是约书亚的前女友，后来却爱上了他的哥哥。事后，露西问约书亚为什么不提前告诉他，可约书亚说这是很丢脸，他很感激有露西陪着，才让他的心情好受一些。吃饭时，爸爸出面讲话，他夸奖哥哥是个出色的医生，还说只有这样的儿子才是父亲的骄傲。听到这话，约书亚脸上有掩不住的失落，露西也看出来了，老头明显偏心哥哥。饭后妈妈找到露西，她说约书亚从医学院退学后就跌到了谷底，可自从遇到了露西，他才重新振作。And for what it's worth, I've never seen him look at anyone the way he looks at you. 另一边，爸爸又在叨叨约书亚，他说你一个哈佛硕士，好好的医生不当，跑去出版社当助理，这像话吗？语气间满是鄙夷。露西忍不了了，他直言公司多亏了约书亚才能继续运营，而约书亚的严谨和认真也确保整体员工提高了效率。 So he's not a doctor. Who the fuck cares? He's smart. Your son is tough, and he has made me a lot better at my job by having to compete with him. But your son is amazing. And the fact that you can't see that is a goddamn shame. 看到露西当众维护自己，约书亚很感动。回去的路上，他第一次袒露心声。他说被很多女人伤过心，她们都只图一时激情，并不把感情当真。他很怕露西也是这样，一时上头之后把他抛到脑后。露西惊了，原来约书亚冷漠的外表下竟然如此敏感多情。他忍不住问约书亚，那你之前为什么讨厌我？ Never, not for 1 second. And I could prove it to you. 随后约书亚把露西带回家，他让露西站在镜子前，认真观察卧室的细节。露西看了几眼，注意到墙壁的绿色和她穿的裙子很搭。Your dress isn't the only thing that matches your eyes. 原来自从第一次见面，约书亚就爱上了露西，爱上她绿色的瞳孔，为此他记住了这个颜色。 It'll be a dead giveaway that I love you. 他突如其来的表白，搞得露西很慌，可约书亚早已看穿她的不安。 Luce, I know you. I know that you blot your lips twice before you throw your tissue away. I know that your voice drops an octave when you get upset. I know you chew your lower lip when you're doing something you don't want to do. And I know that you're scared right now. But you don't have to be. I'm in this. 这一刻，露西的心彻底被约书亚俘获了。第二天，露西刚到公司，就无意间听到秃头正和约书亚说他坏话。 I have a vision for this company, and I'm counting on you to make it happen. So do you have a strategy? Do you have a plan? I do. It's already underway. I told you she'd back off if you let her think that she could pet the pony. I'm glad you took my advice. 露西心碎了，她没想到两人之间的一切竟然是约书亚做的局。她向小哥哭诉，现在他们是很好的朋友。可不久后，约书亚出现了，看见露西和小哥在一起，他的脸色瞬间变差。回到办公室后，气氛再度变得尖锐。约书亚不爽露西总是左摇右摆，露西则直接戳破了他的伪装。可正当约书亚想解释时，秃头出现了，两人的关系再度变得充满敌意。这天过后，露西断情绝爱，一心搞事业，终于在面试这天得到一众领导的肯定。可他没想到，结果出来后，领导们却都围着约书亚，他以为自己落选了。然而下一秒，约书亚却当众宣布，恭喜露西成功升职。原来他早就决定辞职，去另一家出版社做编辑。 I begged him not to say anything. I am sorry, Lucy. Just fighting with Josh lit such a fire under you. I knew if you kept that drive, you'd beat everyone else and get the job. 爱情大概就是这样，喜欢与讨厌只有一线之隔。那个和你吵得最凶的人，往往是最了解你的人。当两个无比骄傲的人看穿对方的坚强与脆弱，卸下心防的那一刻，就是爱情萌发的瞬间。